大家好，这里是爱科技，我是蒋振林。那自从我们发了 SE 的拆解视频以后呢，收到了非常多网友的留言和私信。那今天呢，我就来解答一下大家的这些问题啊。首先一个是到我们视频的这个情况哈，就非常多热心的网友，然后给我发私信说啊，蒋哥 UP 主，你的视频又被谁谁谁到了，哪个平台又有。其实这个没什么关系啊，我也没有很在意。但是有一点呢，我觉得很不好，就是你转发就转发，或者到视频就到视频，你起码把我的脸露出来是吧？起码有我们这个 logo 存在啊，你把我声音、脸全部都剪掉，这样我觉得就有点不厚道了啊。其实我还是希望大家尊重一下原创。那么第二个点呢，就是相头啊，它的后置相头 SE 的。因为我在拆解的时候，我拿了一块苹果8的主板，是装到了 SE 的框里面。测试的时候，当时后置相头是打不开的。然后有别的 UP 主呢，他拆了以后说是可以打开，然后在留言区说是我们的板子有问题啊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话不能这么说。如果有问题的话，我自己的相头为什么可以打开呢？对吧？然后为了解答这个问题呢，我就拿了好多台这个苹果8来装上 SE 的后置相头，都是打不开的。然后最后我想呢，那怎么办呢？是不是我系统问题？所以呢，我就更新了一下系统，因为我所有的苹果8的系统都不是13.4以后，就不是新的，都是老系统，所以呢不支持。当我刷了一个机以后呢，更新到最新的系统，这就可以了。那么除了这个后置摄像头的问题以外呢，大家最关心的就是 3D Touch。其实在我拆解去试的时候呢，我就已经知道 3D Touch 是不可用的，但我没想到对大家来说这么重要，所以我就没有提到这个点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也特意来做了一些实验给大家。我们直接在原装的 SE 机器上面操作呢，用力按压是不行的，但长按是可以，这个因为是软件支持。然后从侧面用力按压呼出这个多任务呢，也是不行的。然后呢，我把 SE 跟 iPhone 8的屏幕两个对调一下，结果两台机器都不能用真正的 3D Touch 了。iPhone 8呢，它本身是支持 3D Touch 的，当我们把 SE 的屏幕装到 iPhone 8上面以后呢，这个 3D Touch 就不能用了。那也就证明 SE 的屏幕它本身就已经阉割了这个 3D Touch 的硬件。我在拆解的时候其实已经发现了，只是没有给大家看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拿2块背光的屏幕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们可以通过这个背光呢，很明显的看得到，苹果8呢，它的背光上面是有一个芯片的，看到吗？这个 3D Touch 的主控芯片。SE 呢，这里是空着的，就是说没有啊。那么为什么把 iPhone 8带有 3D Touch 的屏幕装到 SE 上面也不能用 3D Touch 呢？因为 SE 已经完全阉割掉这个功能啊。通过上一期我给大家的组织测量图，应该可以看到，所有跟 3D Touch 功能有关的点啊，全部都变成接地了，也就是说这个线已经完全没有用了。那么也为了满足大家的好奇心，我也是死磕到底，我直接把 SE 的这个主板跟 iPhone 8一样的去进行了一个改装，给大家看一下。下面全部都是我改装的线啊，原本呢这个 SE 下面这些线，包括这些点都是地线，然后我把座子把它掀起来，把地线全部绝缘。再呢，用这个气泡线一根一根一根，把原来属于它 3D Touch 功能的线呢，全部做了改装，供电啊、时钟啊、复位啊、信号啊，全部都接上去了。然而还是没有用，因为它本身这个软件呢就不支持。也有可能等到这个系统可以越狱了，说不定有这些国外的专门做软件的人，他做出这个软件包，说不定再加上我这个硬件的改装啊，说不定就可以实现，但是也没有太大的意义，你说是吧？还有一个问题呢，就是 eSIM 卡和双卡。那么我直接拿主板给大家看吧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焊盘，有很多焊点啊，但是没有装芯片。这呢就是我们常说的叫未出料啊。什么叫未出料？就没有装嘛。就好比你去买汽车，那么汽车呢，我们分低配、中配、高配，是吧？但是由于我们的条件不是很好，买了一辆低配的车，那高配的车本来是有那个叫电动加热、座椅加热，或者是一些拨片啊、导航之类的功能，但是我买的低配呢就没有，那怎么办呢？它就有个洞，是吧？用个塑料直接把你填在那里，这就叫未出料，是吧？那么是不是我们把这个 eSIM 卡的芯片装到这个焊盘上就能实现双卡了呢？直接装上去呢是不行的。如果说你一定要实现这个功能，那也是可以。我们要把硬盘给它拆掉，然后把硬盘里面的这个地区呢给它改一下，因为我们国行它本来就不支持这个软件都不支持，所以你要改成支持 eSIM 卡的这个地区才可以。
还有一个就是能不能改双卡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只是它没有我们插卡的地方，对吧？没有这个口子啊，你的卡也放不进去。那怎么改呢？把这个 SIM 卡里面那个小芯片拆出来，直接用焊接飞线的方式呢，焊在主板上。这样我其实感觉也是比较麻烦的，是吧？那对于你个人来说，有没有这个需求，那就看你自己了。不过我是不接这个业务啊，这里跟大家说一下。再接下来呢，就是基带。我手上拿到这一台呢是英特尔版本的，不知道它有没有出高通的版本。如果小伙伴们买到这个机器以后呢，也可以用一个方法，我相信这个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我这边再演示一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进入拨号界面啊，然后输入星3001井12345井星，然后拨号。这样呢是英特尔，这样呢是高通啊，大家记住。再一个呢就是运行内存3个 G 啊，因为我很早就跟他们工程师沟通过了。没有，怎么可能嘛，是吧？我是在那个软件里面跑分软件是吧？他就说是3个 G 啊，但这点还是需要大家自己去考证一下。然后呢，就是双扬声器跟8代还是一模一样的，我自己听，我主观的感受哈。再一个是电池啊，2个容量也是一模一样的。最后呢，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问题，很多小伙伴们都说让我去魔改一下，把 iPhone 8改成 SE， 其实很简单，只需要换一张后玻璃，结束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呢，我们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